Hello， 伊甸园的好朋友，大家晚安。时间：中华民国112年的8月6号星期日晚上。现在时间已经很晚了，但是一直记得要赶快利用这个洛梨的季节哈，把洛梨的果实的各种的样态记录下来。那我们频道里面的好朋友问到说，那洛梨的成熟到底要怎么判断？那我今天就利用这个影片来做分享，我自己怎么去判断我洛梨园的洛梨是不是可以采摘。首先，洛梨果实成熟了这个阶段的时间，你必须要很清楚的知道，你这一颗洛梨是属于哪一个，大概是早生种，或是中生种，或是晚生种，来决定它大概在什么月份是可以开始尝试采收，就是所谓的试采。那我自己种的这几颗洛梨属于中生种的，就有这两个品种，对，这个。这三颗是昨天采的，那昨天是8月5号，所以我就会在上面注记，注记这个品种是8月5号采摘，我就写上8月5号，然后我自己写8月5号之后，我会打一个叉，什么意思？就是这个品种叫做后熟不转色，它不会转色，所以我必须要知道8月5号采摘，那它大概几天里面会开始后熟。好，那再来第二个品种，就是我，你看哦，这个是后熟会转色的，那这个采摘时间上面没有记录到哈，但是没关系，我知道它是95洛梨，当初买的是田尾公路花园的标牌，可是它开 A 型花，所以那个花型还有它的那个后手的样子，我必须要知道它是会转色的。那会转色的洛梨像这两颗，你看转的这么的，褐色紫色，这两颗，所以这一颗更深。等一下这一颗要开果，这一颗开果，所以它就是中生种后手会转色的品种。好，那接下来，像我在采摘洛梨的时候，我都大概记得中生种，它大概在我们7月中旬以后，一直到采到9月或10月上旬，这个是中生种。那我到底怎么看？第一个，我们看，你看，像这一个上面的一些白色的斑点，还有它的那个样子颜色已经转成这样子的比较淡的颜色，跟它的白斑比较。明显的可以摸到它抽了，就是我们说不会很光滑的时候啊，就大概比较接近它可以采收的时间。那当然今天是8月6号了，应该问题就是更是合适的，所以我们还是经过记住品种后手之后会不会转色来做尝试采摘。这里的试采是因为我已经在这个品系里面有尝试采收了，这个就是它后手不转色的。那你看这里就7月26号，那今天8月6号，你看这么多天了，然后它现在哦，你看按压已经软掉了，所以等一下这一颗也可以开果，所以这颗可以开，跟这一颗变色的可以开，所以呢，为什么市场上接受度比较高的是会转色的品系，因为容易判断。但是呢，不转色的品系，它的果实一开起来，常常会让人家惊艳。而且我的经验告诉我，那个后手不转色的品种，它的花黑色的核化的那一种纤维管的现象会轻微很多。好，那接下来顺带介绍一下，这一颗也是后手不转色的品种，也都软掉了。但是啊，你看来这里，这个地方就有当初在树上 K 微，就是跟树枝 K 微之后，这个地方发现它已经变成这样子，这个地方是坏掉了，所以这个也必须要采摘下来。那像这一个也是后手不转色的，好像这个都扯掉，然后你看它的果核已经脱离了，熟度都够了，这个大概明天后天都可以吃了哈。这些都是擦伤的果。脆胸哎，好脆胸了，都是被树枝脆胸了，好，那这一颗就还没。好，那接下来这一颗一样后手不转色，中生种的这一颗果蒂这里已经稍微有一点变了，但是这个地方像这一种就是小果的时候受伤的，那它就长成一个结痂了哈，这个不是坏果，但是我这边要特别来，像这里这三颗。
这个是海提的，这是后熟不转色，但是整个颜色变成这个样子，实际上它就是坏掉的果实。那至于它坏掉的原因是什么的话，我还要再多观察体，那个，要多一些体验，我才能够做判断，是不是我放置的地方太热？因为在前几天采摘之后，一直放在那个什么车厢里面，那车厢有些时候晒太阳，所以这几颗后熟之后。变成这个是坏果，这个就不是正常的，因为它本身不转色，所以变成这个颜色，这是属于坏果，所以坏果在这里就有三颗。好，所以第一个，可以的话知道你的洛梨的品系是属于早生、中生还是晚生。第二个，你要知道你的洛梨的品系是后熟会转色还是不会转色。第三个，从上面这样的判断。比较明显的白斑或是颜色没有那么的油亮亮绿色之后，好像这样子是可以采摘。第四个就是我说我还是免不了要尝试采收，就是试采，经过试采记录一下采收的时间，记录一下你是后熟不转色的，再来最后成熟之后后熟不转色按压软了可以吃，再来后手会转色的颜色判断之后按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果，就大概这几项是我的心得，好，那我先开这一颗，你看我习惯那个地头都要留着，因为避免从这个地方做感染。那这个是95的，那一般我在开果的时候我会画一圈，好，画一圈完了之后做。转开，看到吗？那上面有一些核化的一点点的纤维管，那是正常，很正常，一点点，像这里，所以这一颗是 A 型花中生种95洛梨，后熟会转色的哦。好，再来第二颗，开这一颗好了，开这一颗，这颗。另外一面的地方，就把它绕开了哈，试试看哦。好，开过去，哦，非常的果粒味，因为这个品种真的是吃果是超优的。好，来，来这个地方锥胸坏掉，看到吗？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K 点，但是呢，这个地方锥胸 K 点上面这里有没有看到？乳黄色的，这是非常优的一个果肉。那这一颗如果没有，我们再开一下这一颗。那这一些洛梨，因为这是这一颗7月26号，实际上到今天采收，所以表示其实这一颗果实有一点采摘太早啊，所以这个采摘有一点早了。好，这一颗就是后熟不转色，一样 A 型花的。疑似中埔青皮，那我这里就经由开果，让各位实际看一下整个转色的品种、不转色的品种，还有它的一个开果的那个样态。那记录分享就是给喜爱洛梨的好朋友。我大概是经过这样子来判断我的洛梨是可以采摘的，所以大概最主要是经过试采、尝试采收。品尝风味来决定洛梨的采摘的时间，因为洛梨挂树储藏大概有一两个月的时间，所以从开始可以吃到最后这一棵树上的果实都要吃的话，我觉得应该有两个月的时间可以选择。那你就大概这一段时间里面到树上去打开看一下，摸摸看，看一下样态，之后把比较成熟的就可以采摘下来吃。这些是我业余栽种洛梨我使用的方式，那这里记录分享给喜爱洛梨好朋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